许飞墨要上任宿州的消息告诉了所有人，唯独瞒着我这个未婚妻，因他嫌我痴傻，嫌我总缠着他。此次升迁，多亏曲州的徐前辈荐，定要登门致谢。祝小莹不必告诉他，他像条狗，会闻着味跟到宿州来的。我偷听了一耳朵，回去后兴高采烈地收拾了我的小花包袱。从前都是他丢下我，这次我要先去宿州等他。等许飞墨到了宿州，看见小莹我这么聪明，一定傻眼。可第二日船夫问我去哪，我挠挠头，记不清楚了。宿州、曲州还是苏州？船夫不耐烦地掏掏耳朵，要推开我。我怕船夫像许飞墨那样骂我，忙把银子塞过去，讨好的点头。曲州是要去曲州嘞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怕船夫撵我下去，我坐在角落里，紧紧抓着我的小花包袱，直到船离岸，鸭蛋红的夕阳照在水上，船推开的涟漪像碎金子，好看的叫我连手中正在打的烙子也放了下来。有同船的力夫们一碟五香毛豆配酒，揣着手坐在炉边闲聊。咱们曲州的父母官徐大人如今还没娶妻，真是急死个人了。不，徐大人有幼时定下的未婚妻，听说喜事将近呢。我偷偷抿起嘴，心里乐呵呵的。他们说对啦，许飞墨和我的亲事是9岁那年定下的。那时许飞墨很喜欢我，总一口一个小莹妹妹的喊我。许家长辈也说小莹打络子最快，针线上最巧，小莹漂亮又机灵，要早早定下来给许飞墨做媳妇，可不能被别人抢走了。许飞墨事事都把我放心上，好看的纸鸢先给我放，院中第一颗青梅熟了先掐给我吃，所以连他那碗有毒的甜汤也是我先替他喝下。其实我已经不大记得那碗汤是什么滋味了，只记得醒来，大夫叹气摇摇头，说恐怕要终身痴傻了。那年我只有9岁，并不明白终身痴傻是什么意思。望着枝叶尖上小的青梅果，我攥着手中没打完的络子，低下头努力地想，终身是前日许飞墨说的那个终身相许的终身吗？许家长辈心中有愧，赔了祝家不少银票，又定下了我和许飞墨的亲事，算作对我的补偿。说等我满16岁，就让许飞墨娶我过门，且不许他纳妾，免得将来有人欺负我。许飞墨紧紧握着我的手，眼中尽是疼惜。等小莹长到16岁，我就娶你。我就等啊等，终于等到门外青梅熟了7次。2年前，我兴冲冲地跑去告诉许飞墨，小莹16岁了，可以娶回家了。那天，许飞墨正等朋友饮酒赏花，他很嫌恶地看了我一眼。是等16年，你记错了，傻子。那位贵客进门时，裴飞墨甚至不愿再多看我一眼，话语中不掩饰遗憾。徐兄，我真羡慕你，你那未婚妻娴静博学，又门当户对。我坐在院子的大石头上，努力想了很久。我很想说，许飞墨，不是小莹记错了，是你记错了。但是没关系的，小莹不像你，有好多朋友要见，有好多事情要忙。小莹没有朋友，除了打络子，也没有别的事情会做，所以再等16年也没关系的。小莹有很多时间，都可以拿来等你呀。就像每次搬家，你总说小莹脑子笨，带上小莹很麻烦。那这次小莹先走了，你会不会觉得小莹变聪明了？会不会觉得小莹其实也没有那么麻烦呢？我心里越想越高兴，远远听见了吹打的喜悦声，是披红挂绿的喜船。你瞧，说什么来什么。力夫们满口大喜大喜地喊着，要讨2块喜糖喜果，沾一沾喜气。一船相近，喜娘逢人就散喜糖，2船一派，喜气洋洋。只有那新娘子蒙着红盖头，垂着头坐在角落里，膝上裙子阴湿了一团，没人哄一哄她。我心里有点替她难过，小声凑过头去问，姐姐，嫁人这么开心的事，你为什么哭呀？新娘子并不理我。我掏了掏我的小花包袱，掏出下午路上打的同心络子，这个送给你呀，你不要哭了。看见那同心络子，新娘子眼泪掉得更厉害了。我不想嫁他。那怎么办啊？新娘子抽抽噎噎地抹着眼泪，说话也含糊。我跟你说实话吧，妹妹，我不是徐大人未婚妻，是他未婚妻逃婚，族长才叫我顶上来。
你们都觉得我不知好歹，曲州任上的徐大人年少有为，前途不可限量。可是有谁问过我有没有心上人呢？等等，不对呀，曲州许大人是我的未婚夫呀。你哭错了，是我和许大人成亲，跑的那个未婚妻也是我。新娘子止住了哭，愣愣地看着我。我认认真真跟她说了，亲事是9岁那年就定的，我独自跑出来坐船是怕许大人嫌我笨，这船就是去曲州的，我正要去找他呢。再说了，我那么喜欢许大人，怎么可能逃婚呢？新娘子破涕为笑，猛地点头，是了，9岁定亲，曲州上任的徐大人，对吗？新娘子和我换了衣服，拉着我的手千恩万谢。我盖上盖头，不好意思地摆摆手，别谢我了，我差点害了你呢。你别哭了，快走吧，等我见到许大人，会让他和族长说的。几日水路飘飘荡，又坐花轿摇摇晃，曲州路上沿路吹打贺喜声不绝于耳。我心里甜滋滋的，忍不住抿嘴笑了笑，嘻嘻，好热闹，原来许飞墨这么重视娶我这件事呀。下了花轿，拜了天地，我坐在红帐中，许飞墨的身影隔着盖头看得朦朦胧胧。几日不见，他好像长高了点，灯火黄黄，他要拿了秤杆要挑盖头，我紧张地攥住了膝上衣裙。忽然听见外头通报，大人不好了，罢口决堤了。事发突然，许飞墨连喜服都来不及脱，匆匆出了门。他走得仓促，才想起来今日是我们大婚之夜。对不住了，夫人先睡吧，不必等我了。哎，连声音都比往日低沉，看来曲州当官真的很辛苦。我怕他心里愧疚，忙大声喊道，没关系啊，今天没关系，明天也不要紧，不着急。我会一直在家等你回来。没关系啊，许飞墨，我已经很习惯等你了。那边许飞墨的背影一顿，似乎是轻笑了一声。好，有夫人等我，我会尽早回来。我叫人去通传时还提心吊胆的，还以为徐大人新婚夜丢下夫人会生气呢。那随从的官员也忍不住调笑道，徐大人，看来您娶了个很好的夫人呢。我摘了盖头准备睡下，旁边丫鬟小心翼翼地陪笑，大人政务繁忙，夫人不要生气。不生气，这有什么可生气的呀？我摆摆手，要是堤坝垮了，会淹死很多人，那才不好呢。许飞墨深夜也没回来，只有随从半夜传话来，要夫人收拾些衣裳，早晨送去。我开了箱柜才发现，几日不见，许飞墨的衣服怎么旧了许多，还有些破了也没缝补。路上睡了不知几日，又听了一路吹打声，我这回也走了困，干脆坐起来拿了针线，灯下细细缝补这些衣服。从前许飞墨总夸我针线做得好，络子打得鲜亮精巧，追在我身后跟我讨要。可是后来许家一点点富贵起来，房内绣娘丫鬟使唤不尽，许飞墨也不带我打的络子，更不许我碰他衣服了。如今成了他的新娘子，又能帮上他的忙，我心里实在高兴。每一处我都补得细致，还在袖口绣了2只小小的萤火虫。针线做到天蒙蒙亮，我抱着手里的衣服睡着了。我睡得迷迷糊糊，好像有谁坐在床边看了我很久。他没有吵醒我，只是走前为我掖了掖肩上的被子，很温柔地摸了摸我的头。我听见门轻轻掩上，和门后许飞墨叮嘱丫鬟的声音，祖母明日下午到，你是在祖母身边伺候惯的，知道祖母脾气不好，多帮着夫人说些好话，不要让祖母为难了她。小银姑娘失踪了。丫鬟绿梅匆匆去报时，许飞墨连头也没抬，不耐烦地打断了绿梅，这次又闹什么？是院子里青梅开花了，要喊我去看，还是又打了新络子，要我过去试试？让他消停些，别扯谎了，我没空陪他闹。许飞墨最近很忙，眼下要上任宿州，准备着打点上下同僚。听说曲州同窗的前辈徐风清娶了亲，徐兄台多次提携他，对他有知遇之恩。如今人家大喜的日子，他还要精心为他夫妻2人备一份大礼，亲自登门道贺。忙完了手头的公文，天色已经暗下来。饭毕，厨娘们收拾了碗碟，小银的位子始终是空的。许飞墨冷脸吩咐下去，不吃就饿着，不许给他留饭。
丫鬟们见绿梅受了罚，不敢再言语。半夜风起，外头春风尚有寒意，吹动书房外的青梅枝。许飞墨抬手要去关窗，却瞧见枝叶下尚小的青梅果子轻轻晃动，泪时可爱。他忽然想到当初年少，他为了给小英摘树上最大的那颗青梅，还摔得头破血流。看他受伤，小英眼里蓄着泪，让他的心疼得酸皱了起来。那会他怕疼，也怕见血，但是更怕小英掉眼泪。别哭啦，小英，不疼，一点也不疼的。我是故意摔的，衣服破了你就能给我补，还绣萤火虫呢。那种心疼是什么时候变成不耐烦的呢？对了，是后来姨娘给汤里下了毒，小英替她喝下了。一开始她心疼又愧疚，日日陪在她身边，像从前一样为她摘花带，陪她放纸鸢。时间一点点地过，许飞墨变得很忙，他要上学念书，要结交朋友，要知道世上原来有这么多好姑娘，小英并不是最漂亮。她长到了爬树会害臊，放纸鸢会被笑的年纪，可小英永远不可能变聪明，也永远不可能长大了。许飞墨心中忽然一痛，连着语气也软了下去。饿了这么久，他也该知道错了。绿梅，让厨房做碗甜汤送去吧。绿梅才哭着跪下，主子恕罪，小英姑娘昨日就失踪了。丫鬟们跪了一地，面面相觑。自家主子不是一直瞧不上这位痴痴傻傻的未婚妻吗？怎么如今人失踪了？主子急得差点把城里翻个底儿掉。有自诩聪明的小厮猜测主子大张旗鼓去找，是怕落人口舌，做样子。主子，这是没法子的事情，咱们也尽力了。朱家不止小英姑娘一个女儿，眼下您师徒通达，他们哪里会怪您，恐怕巴不得换个聪明女儿。小厮跪在地上，这话未说完，胸口已经结结实实挨了许飞墨一脚。头一次看主子阴沉着脸，有胆大的下人战战兢兢地问：别是被拐子拐了，拐到赌场，酒馆那儿的水就深了。许飞墨知道小厮不敢说的话是什么。花楼娼馆，对，从前也有过。那是2年前，那天自己正等徐兄台饮酒赏花，祝小英说自己16岁了，问自己什么时候娶她。是等16年，你记错了，傻子。如今想来，这话太伤人。小英难过的坐在后院石头上想了很久。后院有装成卖糖人的老钱婆，哄了小英跟她走。还好徐兄发现的及时，那婆子正拉着小英在花街口，他去拉扯小英，小英竟然不听，执意要和那婆子走。晚上回去，自己发了好大的脾气，骂他是蠢货傻子，怎么这么蠢还这么馋，别人卖2块糖就要跟他走了。小英红了眼圈，急着为自己辩解，不是的，不是嘴馋，是婆婆说她有聪明药，我才跟她走的。她低下头，不住地擦眼泪，可是怎么也擦不完。小英只是想变聪明啊。小英失踪的这些日子，许飞墨常常梦见她，梦见自己和她讨要一串同心络，说相许终身。后院石头上难过的背影和那张泪流满面的脸，也梦见那年12岁从青梅树上摔得头破血流的许飞墨问他：那后来呢？后来许飞墨把朱小英娶回家了吗？你们的娃娃叫什么名字呀？是像你还是像他呢？许飞墨猛然惊醒，正是月上梢头，窗外疏星缺月，一片寂寂，只有风穿过青梅枝头的声音。主子，主子！下人匆匆来报，许飞墨喜不自禁，却故作镇定的轻咳，让他别怕，我不骂他，叫后厨赶紧做些吃食送去。这几日到春寒，让丫鬟们把暖炉也烧上，别冻着了。思忖片刻，许飞墨弯了弯唇角，再告诉他，明日我带他去瞧瞧衣裳，定下日子。这话说完，窗外骤然吹来一阵风，叫他心头清朗，如拨云见月。是的，早该娶她的。是了，许飞墨本来就要娶祝小英为妻的。不是小英姑娘的事。下人脸色为难，您不是给曲州徐大人订了新婚贺礼吗？李掌柜打好了，加急送来，叫您看看样子呢。精雕细镂的红木盒子打开，那是一块玉质温润的同心佩，祝他们间谍情深，恩爱100年。再并一块长命100岁的小金锁，愿他们早生贵子，
瓜瓞绵绵。堤坝1日没有修好，许飞墨就1日没有回来。昨日夫人补的衣服，主子翻来覆去看了，竟然舍不得穿呢。丫鬟红雪为我盘发，调笑道：赵大人他们还笑主子，说夫人贤惠，害得他们也想早日成家了。这话说得我心里实在高兴，又叮嘱红雪下午出去买些好不好线，我想给许飞墨再做几身衣裳。正说着，外头小厮撒墨来传话，主子说这些日子要委屈夫人了，问夫人可要什么穿的戴的。我想了想，指着后院，不要什么穿的戴的，那要花好多钱呢。后院光秃秃的，能栽棵青梅树就好了。又想到从前许飞墨生气砍掉的秋千，我小心翼翼地开了口，要是可以的话，我还想要个秋千，我就坐在上面，不会很吵的。不行也没关系的，我就问问。可是成婚后的许飞墨变得很好很好，下午就有人来栽树架秋千。我坐在窗边才不，忽然听见外头吵吵嚷嚷，才当上正头夫人就摆上款了，过门1日就要好段子，明日是不是要穿金戴银？当初定亲嫌我们哥小门小户，如今哥出息了，倒是巴巴的嫁过来了。我放下针线，探头去看，红雪扶着一个老太太，在一旁不住地陪着笑。老夫人，夫人并不是那样的人，她要那些不合线。红雪，你闭嘴！老太太一开口，红雪不敢再说了。我猜这就是许飞墨祖母了。从前她一直在庄子上养病，我没见过她，却知道她是很好的人。她会给许飞墨包很大的压岁钱，连我也有一份。那些钱够我从初1的唐人买到元宵的花灯。她会为我做主，责令许家长辈早日定下我和许飞墨的亲事。祖母对小莹很好很好，小莹一直很想谢谢她呢。奶奶，我忙放下手中的活计，亲亲热热地去挽奶奶的手臂，却被她甩开。少来这套，这套对哥儿管用，对我这种老太婆可没用。奶奶厌恶地撇开头，慢条斯理地坐在窗边。她打量了一圈，目光落在我才到一半的布上，冷笑道：才进门1天就惦记着穿好的戴好的了。是呀，我欣然点点头，不止穿好衣服，我还要打漂亮络子带呢。是呀，我惦记着给许飞墨做好衣服，打好络子给他戴呢。听我这么说，奶奶气得重重把茶碗搁在一旁，指着我：我给你也做一套。我殷勤地展开那布，但是奶奶您的衣服要等一等啦，等我做好许大人这件，立马就给您做。奶奶一愣，脸上好像有点尴尬。这衣服是给哥做的，不是你的。我点点头。可……奶奶故作镇定地喝了口水，目光又落在后头园子里，冷哼道：那后院是你跟哥说要盖园子，你可知道盖园子要花多少钱？劳民伤财，到时候御史参奏哥一本。是我要嫁秋千呢。就嫁个秋千？对呀。我点点头，忙讨好地问：奶奶，您喜欢荡秋千吗？小莹可以推您，小莹推得可快了。奶奶好像不喜欢荡秋千，因为奶奶不吭声了。不喜欢荡秋千啊？那捉蝴蝶、踢毽子、爬梅子树呢？那要是不行，奶奶你推小莹也行，小莹就给奶奶捉蝴蝶、摘果子。红雪把头深深低下去，可我都看见了，她在努力憋着笑呢。可奶奶好像不喜欢捉蝴蝶，更不喜欢爬梅子树，因为奶奶深深吸了口气，丢下一句就气冲冲地走了。怎么过了门也跟旁人一样，一口一个大人，没有妇德。你要换夫君。奶奶出了门，我不安地看着红雪。奶奶是不是生我气了？红雪只笑着摇头。夫人手巧又贤惠，老太太都挑不出夫人的错处。我才放下心来，继续手上的活计。关了门，门口丫鬟绿烟却犹犹豫豫问红雪：不是说夫人是远近闻名的才女吗？我怎么觉得咱们夫人好像脑子不好使，说不上来哪里不对劲。嫁妆也不是没有，可你瞧夫人首饰也不舍得戴，衣服料子似乎也没钱买好的。红雪冷下脸：主子是咱们能议论的吗？况且老太太的脾气你知道，夫人这不是都装傻应付过来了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夫人盖园子买缎子的事是谁跟老太太说的。绿烟，我劝你收收心思吧，
你知道主子不要通房，也不纳妾的。绿烟悻悻地闭上嘴，却并不大服气。他往房里张望了许多眼，暗自留心。第3日下午，红雪出门替我买线，绿烟却带了2个仆妇进来。那仆妇打开匣子，满匣子的珠宝首饰下压着厚厚一沓银票。听说夫人想盖园子，这是底下官员孝敬的。不过有件小事拜托夫人，邀夫人跟徐大人说2句话。平日许飞墨不许我进他书房，更不许我和那些官员随从说话，他说我蠢，只会坏了他的事。可如今我是他夫人，自然跟从前不一样。我忙点点头。什么事情？夫君他知道吗？见我点头，绿烟微微勾起唇角。小事小事，不过是个蠢妇要告她丈夫杀妻未遂呢。仆妇谄笑道，那蠢妇又没死，不过毒哑了嗓子，况且她势单力薄，翻不起什么浪的。夫人是聪明人，收下吧。只要收下这些，就算聪明人吗？望着那厚厚一沓银票，我想这能买好多金丝线和好缎子呢。徐凤清忙的几日没有回家，本来担心祖母不喜欢小莹，可听下人说祖母很满意小莹，只是派人传话时嘴上嫌弃。第1日祖母下船就骂骂咧咧，我早看拜高采低的崔家人不顺眼，你赶紧休了他。第4日听说他夫人每日去祖母房里缠着祖母说话呢，你那夫人像个家巧儿，叽叽呱呱说不完的话，吵得很，我不愿意理他。第5日祖母的口信晚了许久，手到桥。第6日忽然就没话传了，徐凤清差人去问，祖母却说，咱娘俩的事，你一个大男人老打听做什么？徐凤清无奈一笑，终于放下心来。近日忙着修堤坝，安顿灾民，旧日同窗许飞墨1个月前寄来的信，他也还没空拆开看。今日终于趁着吃饭的空隙拆开，正读到许飞墨问他的那句，若是风清兄被迫娶自己不爱的女子，那女子蠢笨愚钝，可又是定下的婚约，又不可背弃，风清兄当如何？不等他细细去想如何回答，帘子忽然被掀起，来人风尘仆仆，正是就有许飞墨。来得巧，我还没想好怎么回信呢。徐凤清笑道，果然是新官上任，忙碌憔悴了许多。许飞墨不好解释，憔悴是他这几日找小莹快找疯了。撒墨你瞧，到底是没成家的人，连袖子破了都不知道。知道2人的情谊，撒墨很有眼力地拿来徐凤清换洗的衣服，这衣裳是我夫人做的，你爱惜着穿，记得洗好了托人还回来。许飞墨接过衣服，才要笑他小气，忽然瞧见徐凤清手中的信，那信不要看了，竟是蠢话。许飞墨摆摆手，自怀中掏出红木匣子放在案上，苦笑道，这里并不贵重，不过1块玉1把金锁，是贺你和嫂子新婚之喜，我花自己的俸禄买的，你可别对兄弟铁面无私。说来惭愧，我也不知如何回你。想到新婚夜那个抱着他衣服睡着的夫人，徐凤清忍不住弯了弯唇角，与你一样都是幼时定亲，我也有过顾虑，可过了门，说句不怕你笑的话，实在是后悔。后悔什么？后悔自己死脑筋非要等婚期，后悔怎么没早日娶她过门。你小子！许飞墨酸溜溜地捶了徐凤清一肩膀，还是你命好，这一路我都听人说了，新婚夜丢下嫂子，嫂子好贤惠，竟然不跟你吵闹，还连夜给你缝补了衣服带去，你不知道我听得有多羡慕。正好我的事也忙得差不多了，好歹去我家喝口热酒，和你嫂子打声招呼再走。许飞墨推脱不过，柳堤绿烟，春光融融，拂面微寒的风令人精神一振。2人路过酒肆时打了壶东酿，一如从前少年买酒同游时。还未走到前厅，就听见后院有姑娘笑闹的声音，轻如黄鹂，叫人莞尔。徐凤清笑道，心腹顽皮，孩子心性，见笑了。嘴上说着见笑，眼中却满是宠溺。穿过抄手游廊，远远瞥见秋千架下一抹鹅黄衣裙的背影，像一簇鲜嫩的迎春花，叫人眼前一亮。那笑声和背影让许飞墨想到了小莹，从前小莹也喜欢在后院同丫鬟们玩闹，或荡秋千，或放纸鸢。可是几次来客们听见问起，他都觉得很丢脸，所以他叫人砍掉了小莹的秋千，和小莹玩闹的丫鬟们都罚上半个月的月钱。从那以后，耳边清静了许多，
别说玩闹，甚至没有丫鬟敢和小莹说话。许家如他所愿，安静了许多。没有玩伴的小莹也不大笑了，很多时候都是呆呆坐在石头上一整天，看着水里的小鱼和天上的大雁。可是冬日湖面会结冰，大雁会去南方过冬，没有东西可看的时候，他还是坐在那里。没人知道，也没人好奇他在看什么，在想什么。如今听着那笑声，许飞墨心里像是被攥住一样，心疼得说不出话。没关系，等找到小莹，就给她再做个更好的秋千，还要再找一批听话乖巧的丫鬟陪她玩耍。他也会像风清兄疼惜自己的妻子一样疼惜小莹，绝不拘束了她。前厅，红雪面色有些为难，已经通传了，但夫人说在忙，没空见客呢。她在忙什么？夫人忙着编草兔子，还说等会给您也编一个。那叫夫人费心，为夫那只的兔耳朵要大些。徐风清颇为认真地点点头，仰头灌下一口冬酿。许飞墨心中酸涩，风清兄夫妻情深，真是让我羡慕。徐风清想到了许飞墨的未婚妻，他与她有过一面之缘，那是2年前，他去许家喝茶，看见一个单弱的背影坐在院子里的大石头上。他一身喜就发灰的豆绿衣裙，呆呆坐在石头上瞧水里的鱼儿，任由花落在衣裙和发上，也不知道伸手拂去。那会是初春，还有些春寒，这样坐在石头上怕是要冻坏了。可徐风清不知道她是谁，又是一位女眷，他不好贸然去问。他一直垂着头，想必是碰上什么伤心事了。可来往的丫鬟仆妇众多，却没有一个人去哄一哄他。后来饮酒赏花间，许风清状若无意地提起，许飞墨很难为情地说，那是他痴傻的未婚妻，让风清兄看笑话了。没什么可笑的，徐风清只觉得这个姑娘很可怜，有点替她难过。也是他出了许家门，又在路上看见那个豆绿衣衫的背影，傻乎乎地跟着婆子往花楼走。他其实分不清姑娘家穿的戴的，只是不知道为什么那次竟然一眼就从人群中认出了她。告诉许飞墨以后，又怕好友尴尬，他寻个借口匆匆告辞了，说一面之缘好像还有点勉强，应该说是只见过他2次背影罢了。想起来他，徐风清心中不忍，想着为那个可怜的姑娘求求情。既然羡慕，你也早日成家，娶她过门吧。临行前马车上，许飞墨掀起帘子，声音苦涩，我也想啊，可是世事多变。风清兄，我很后悔2年前没有听你的，早点娶她。马车欲行时，隐约听见徐家院落里传来甜糯糯的一声夫君。那声夫君唤得许飞墨心中一动，几乎可以想象那一定是个被夫君宠得娇滴滴的女娘。春日薄衣颤袜，她自秋千架上轻盈地跳下来，满心欢喜地扑进风清兄的怀中撒娇，问他自己编的小兔子好不好看。风清兄温柔地为她擦去额上细汗，为难地说2个都没有夫人好看。那女娘回过头，却是小莹的脸。阵阵雷声轰鸣，许飞墨猛地惊醒，车夫说快到驿站了，瞧着似要下雨。他苦笑着摇摇头，一定是累疯了才做这个梦。风清兄的妻子怎么可能是小莹呢？主子回来了。红雪告诉我，堤坝的事情都忙完了，大人会有很长时间的休假，可以拿来陪我过一整个春天。我实在高兴坏了，见他回来，我忙从秋千架上跳来下，兴高采烈地扑进他怀里。许飞墨将我整个接住，温温柔柔地摸了摸我的头。我正要拿出小兔子问一问他好不好看，却傻眼了。夫君，你是谁啊？屋外大雨倾盆而下，室内烛火盈盈，照见徐大人眼神依旧是温柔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徐大人笑笑，我原本也疑惑，那位崔家女不叫小莹，我还以为小莹是闺中小名，没有细想。她越是温声细语，我就越是内疚难过。我听许飞墨说过，徐大人说他的上级又对他有提携之恩，是个很好的人。这样好的人，莫名其妙被我搅了婚事。许飞墨说的对，我只会闯祸，只会给身边的人惹麻烦，谁跟我在一起都会倒霉。眼前炙羊肉和烧鸭子都是我喜欢吃的，可我现在一口都吃不下去，抱着一碗白饭，自责得快掉下眼泪。大人您不要怪许飞墨，都是小莹蠢。小莹没有做错什么，
小莹会弄错，是看那个姑娘哭得太伤心了，对不对？徐大人往我碗里夹了一块炙羊肉，我本来不想娶崔氏女，正好她也不想嫁我，小莹一下子帮了2个人，我宁愿她骂我一顿，再不行饿一饿我，罚我不许吃饭也行。可她偏偏，那这只兔子就当做小莹的赔礼，好不好？见我红了眼圈，徐大人拿起那只狗尾巴草编的小兔子，蹬下兔子的耳朵轻轻地晃。不要哭了，没有人怪小莹呀。徐大人还想抬手用袖子帮我擦一擦眼泪，又觉得不妥，递给我一方帕子。怪的，如果小莹聪明，如果……我猛然想到绿烟领进来的人，忙拉住徐大人的衣袖。小莹还做了一件错事，我把礼物退回去的事情告诉了徐大人。对不起啊，那么多钱又被小莹弄丢了。听完绿烟领人进来，那仆妇口口声声说徐大人知道，他的脸色骤然冷了一刹。我以为他生我气了，声音又低了低。他们说收下钱就是聪明人，做傻子很辛苦，小莹很想做聪明人，但是没关系的，小莹已经习惯了做傻子了。可是那位姑娘要怎么办呢？她得有多难过啊！这一刻，徐大人怔住了，他看我的眼神疼惜又动容，和12岁的许飞墨那样相似。我还想为他求一求情，可是徐大人轻轻止住了我。小莹没有错，一点也没有。我小心翼翼去看大人的脸色，见他仍是带笑的，才稍稍放下心来。成亲只有短短半月，夫妻间该交代的事情似乎都说尽了。那往后小莹就不是徐风清的妻子，是许飞墨的未婚妻了。见我望着他，徐大人迟疑了许久，还是开了口：那我会写封信托人带给许贤弟，他会骂我的。2下沉默。那我徐风清的眼神像被烛火烫了一下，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心也抽痛了一下，留下的念头像竹筐里乱糟糟的绒线，可留下的理由却怎么也找不到一个头绪。幸好外头忽然惊雷乍起，外头雨大如胶，是老天爷好心，给不想走和不好留的人找借口。徐大人像抓住了救命稻草，今日大雨，万一雨水浸湿信件，明日我再写信。我忙点头，好，如果送信的人淋了大雨也会生病。忽然外头撒墨进来送信，听了半晌，主子，您忘了咱们有上好的油纸，用蜡封了，就是丢进河里泡3日也不烂的。再说那上好的语句有蓑衣。闭嘴！徐大人很不擅长扯谎，乃然别过头去。不知为何，我心里说不出的欢喜和雀跃。外头风雨如晦，屋内烛火既燃。夫人，窗开小些，叫风扑了又要头痛了。徐风清写着公文，他写给祖母的信上总习惯称我夫人，所以今日唤我夫人石头也不曾抬，熟忍的好像我们已经做了许多年的夫妻。外头暴雨如胶，我不舍得关窗，潮气一阵阵往人身上扑，我怕万一我不看着，这场雨就要停了。也许怪我后半夜睡着了，第二天竟然是万里无云的晴日，连风吹在脸上都暖。可我和徐风清谁也不提那封雨停就要写的信，连他带我出门时还带着伞。也许还会下雨，再等3日。是啊，也许还会下雨呢。见我与徐大人要出门，连奶奶房里的嬷嬷都悄悄塞给我一袋碎银做零花，还叮嘱徐大人看好夫人。奶奶说夫人单纯好哄，别叫人2块糖就骗走了。这里的人都待我很好，欺负小莹的人会被撵出去。徐大人会说小莹善良，奶奶会夸小莹心善手巧。这里没人把小莹当傻子看。春日晴光好，马车摇摇晃，掀起帘子，瞧着离徐家越来越远，我心里开始难过。夫君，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呀？我有些不安地拉了拉他的衣袖，生怕他要送我回去。徐大人伸手为我系上披风，眼中尽是温柔。我们去给小莹找聪明药呀，医馆要香袅袅。我忐忑地看着那个白眉毛爷爷的眉心越皱越紧，像个死结，治不好也不要紧的。怕老爷爷为难，我忙摆手，小莹习惯了。你是他夫君？白眉爷爷瞪了眼徐大人，这毒中了有10余年了，为何不早带你夫人来看？你算哪门子的夫君？徐大人忙揽下罪名，是晚辈疏忽了，您看这病
要说也不是治不好，就是拖得太晚了，治起来麻烦些。你家夫人从前看过多少大夫？吃了多少药？怎么耽误成这样？我慢慢低下了头。没有看过什么大夫，也没有吃过什么药。9岁那年，许家大夫说了小莹会终身吃傻以后，许家给了爹爹一笔钱，许飞沫说以后可以娶我，就再也没人把小莹的病放在心上了。大夫说每日去医馆扎针，配上这1日3副的药，再多教小莹说话做事，小莹慢慢就会变聪明的。真好呀，小莹要变聪明了，奶奶知道了也会替小莹高兴的。回家路上正是漫天红霞，像火在云上无边无际的烧。从前听人说过，晚霞漂亮就是适合出远门的日子。晚霞照见徐大人的脸，无端又叫我掉下眼泪来。为什么好端端的要掉眼泪啊？我应该高兴才是啊！高兴这晚霞漂亮，高兴找到了聪明药，高兴我的病原来并不是那么难治。怎么哭了？是药太苦了吗？还是针扎得太痛了？徐大人微微一顿，竟然也有几分迟疑，还是小莹想回去了。晚风吹着湖边柳，湖面又起涟漪。我停下脚，仰起头望着徐风清，心里也像吃了苦药又扎针，又酸又痛。从昨天到今天，小莹一直在想，为什么天要晴呢？为什么您要对小莹这么好呢？为什么小莹不是您的妻子呢？为什么和小莹终身相许的不是您呢？为什么她对我越好，我眼泪就掉得越厉害呢？徐风清一怔，俯下身温柔地帮我擦去眼泪，替我将碎发别到耳后。因为今天小莹要出门看病，所以天要放晴。因为小莹是好姑娘，值得所有人对她好。说到妻子，她也顿住了，温温笑道，我也很希望小莹是，可我很怕小莹不懂终身相许是什么意思。终身相许，那是比做衣服、打络子或是编兔子更复杂的事情。明知小莹不懂，还假装小莹懂，这是在欺负你。我不知道，我听不懂，可我心动，我的心要我像那日从秋千架上跳下来一样，不管不顾地扑进他的怀里，再耍赖唤他一声夫君。听见我闷声唤他夫君，徐风清身子一滞，却下意识护着我，生怕傍晚的风将我吹冷。不远处马蹄哒哒，似乎有人昼夜不歇，匆匆赶来。我听见身后声音嘶哑，掩不住的妒意和恼怒。祝小莹，你叫他什么？我回过头，那人勒绳下马，是许飞沫。他不知赶了多少路，看着憔悴又疲惫，手上正死死攥着那件我做给徐大人的衣服，脸色比死还难看。那衣服上绣了2只萤火虫。祝小莹，我找你找了半个月，连个好觉也没有睡过，你呢？你在这？许飞沫看着徐风清，强压下怒火，对我伸出手，过来。我躲在徐风清身后，不愿多看他一眼。小莹是傻子，这是不能怪他。许飞沫很快冷静下来，他觉得凭我的脑子还想不到吃锅忘盆，但是风清兄，我想你必须跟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的未婚妻会在你这里。不等徐风清解释，我先开了口，跟我夫君无关，是我祝小莹不要做你许飞沫的未婚妻了。听到我唤徐风清夫君，许飞沫满脸不可置信。小莹，你不是一直想嫁给我吗？半个月连猫狗都养不熟，你就死心塌地跟他走。是，半个月连只猫狗都养不熟，可这半个月足够小莹明白2件事。我定定望向他，荡秋千是不会挨骂的，小莹的病是可以好的。听到秋千和我的病，许飞沫怔住了。你说你很担心小莹，可你见到小莹还是一口一个傻子的喊着。我没有那么想哭，可是眼泪却不听话。就像从前你骂小莹傻子蠢货的时候，小莹不是听不懂，不是不会难过，小莹每个字都听懂了，可是听懂了，难过了又能怎样呢？小莹还是要原谅你，因为小莹没有别的地方能去了。许飞沫怔住了，他犹豫着道了歉，是我错了，不该这样叫你，可你也不该跑到别人家里。他不知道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那天一个人出门，我其实很怕人家看出来我是傻子，怕人家像你一样嫌我碍事。可是没人在意我，也没人为难我，甚至有人夸我打的烙子好看，多分我一把喜糖。
把喜糖塞进小花包袱里时，小莹甚至沾沾自喜地想，原来自己也没有那么碍事呀。小莹是想去宿州等你的，可是我坐错了船，我怕船夫像你一样骂我蠢，就不敢再仔细问一问。我会做错花轿，是因为看那个新娘子哭得好伤心，却没有一个人问一问她，我很替她难过。看见她，我就想到了自己，当初在许家，我坐在石头上掉眼泪时，多希望能有一个人来问一问小莹在想什么，在哭什么。可是没有，一次也没有。小莹，我已经后悔了。可是你若是为我想一想，如果痴傻的人是我，你难道就能一辈子对我好吗？许飞墨质问我，你难道会？我会啊。我忽然就泪流满面，我会给你找聪明药，我会打很多烙子卖钱，小莹会一直陪着你啊。看我满脸的泪，许飞墨怔住了，他竟然红了眼圈，哀求着要去拉我的手。回去我也给你搭秋千，再也不会嫌你吵闹了。回去我们就成亲，我也带你去医馆看病，我们找最好的大夫。小莹不是9岁就答应要嫁给我吗？你替我喝下那碗甜汤。我用力擦干眼泪，摇摇头。那碗甜汤的味道我已经不记得了。许飞墨，你走吧，我不要你了，永远也不要了。话已说清，见我意已决，徐风清将我护在身后。许贤弟，珍宝弃于世，自然会有人捡回去奉养，要怪就怪自己有眼无珠。你与我妻的婚约，要告要闹都随你，但你我相识多年，应当知道我这人护短的毛病。从前官场上处处维护你是，如今对小莹也是。这1年过得快，小莹识了许多字，也交了好些朋友。白眉老爷爷说徐风清教得好，小莹再吃半年苦药，病就彻底好了。所以我和徐风清的婚事定在第3年立春。那些新婚贺礼，徐风清大都退回了，唯独有3份留下了，说是人家特意送我的。有2份是崔家姑娘送来的，还有1份是许飞墨送的。我以为盒子里装的是9岁那年定下的婚书，却不想是一封信。信上说了许多从前，字字皆是自觉亏欠，悔不当初。那些就是如今再提起，我的眼睛和心里都不会泛起波澜了。我听徐风清说起过，我走以后，许家给许飞墨挑了好些姑娘相看，他一个也不肯见。每次说起这事，徐风清都颇为警惕。他至今不肯娶亲，到底是什么居心？要我说，不如趁早死心。盒子底下是一支青梅花，算是快马加鞭送来的，打开时花香依旧清丽。可毕竟颠簸几日路程，那花从折下枝头的那一刻，就注定开始枯萎。徐风清假装不在意，却不住地往盒子里瞟。瞧见那只青梅花，他莫名和窗外的花草儿置起气来。夫人要是喜欢青梅，明日我找花匠来，把院子里的花草都拔了，都种上梅子树，咱们春天看，夏天吃，秋天酿，冬天喝。我笑盈盈地搂住他的腰，仰头吸了吸鼻子。咦，青梅没有熟，怎么有好酸的味道？第3年夏，到了小莹出嫁的日子，3书6礼，每张红笺子上都写着小莹的名字。这次的嫁衣都是量身裁的，合身的正好。奶奶笑盈盈地接过我奉上的茶，止不住的笑意，可见是月老牵线，差一个巧字都凑不成这段姻缘。红烛高烧，照着徐风清的脸，眉眼飞艳，好看的叫我羞赧低下头去。他抬起我的下巴，戏谑道：夫人仔细瞧瞧，可别再认错了夫君。若是唤错名字，我可不饶你的。季夏月，夜星如雪，温风至，腐草为营。红帐灯影里，饮罢合卺后，花好月圆。看促织成双，唱白首偕老，恩爱100年。听鸳鸯私语，说间谍情深，瓜蝶绵绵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